怎么穿的这么好看？今日是生死一战，若是赢了，自然要穿的好看些；若是输了，我们共赴黄泉，也要穿的好看些。 恐怕守不住了。我知道。我自己聪明，以为所有事情都能想到解决办法，可事到如今，我也无能为力，也没有退路了。 我知道，我们死了，你怪我吗？我怎么会怪你呢？九思。 年少时，我从未想过，有一天，竟会嫁给一个纨绔子弟，竟会将商行开遍幽州，竟会看着这个纨绔子弟一步步成为万众信赖的英雄豪杰，竟会跟他一起站在城楼上为守护百姓站到最后一刻。 这一切是你给我的，这一生就是我想要的。 要重新来过，我想自个儿下片礼，和你白头，泡你入洞房，吉利的事，我们一样也不落下。这辈子不行了，那我们下辈子再做。 只想感谢上天，给了我和你共同赴死的机会，九思。我本想补齐婚礼，完成我们未喝的合卺酒，现在看来，没有任何时候比此刻更合适了。 寻觅，曾言无尽，怎料相思难平，情深不知从何而起，一步一曲，日暮晨昏，却交付自己。 情。